好，我是杨梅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四川泡菜。朋友们看，四川泡菜呢，我准备的材料呢是这个四季豆，现在买不到那种蚕豆，红辣椒、青辣椒，然后这个是白萝卜，这个小颗的红萝卜、芹菜、包菜、生姜，倒一点水。做四川泡菜呢，注意事项就是千万不要沾到油。在法国这种的萝卜比较好吃，做泡菜也是比较好。对半切。这个四季豆，这个地太长了，就把它剪了，留一点点就够了。对半切一下，哇，这个萝卜好嫩啊。生姜最好吃了，我们家就我吃这个。先放在旁边控水，这个可以了，用水分就可以了。准备一个玻璃瓶，倒一点这个 cognac 进去。家里没有白酒了，这个起到杀菌的效果，它高度酒嘛。剩下这个底座就把它给倒了。四川泡菜呢，注意事项就是瓶子必须干净，没有油，所有的东西容器都不要有油啊。生姜放两片在底下，白萝卜、辣椒，这个豆子很好吃哎。这个没关系，你能塞多少就给它塞满。好，这个呢就这样可以了。朋友们看，这一个满满的。好，现在我要倒一点调制好的秘方，这里面放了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盐、冰糖，一起拿去煮开，然后让它凉了就可以了。我这边水大概是三斤的水，一斤水二两盐，喜欢吃酸一点少放一点盐，不喜欢吃酸一点多放一点盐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口一定要封好哦，这样封口封得死死，非常的安全。然后这样一锅好吃的泡菜就做好了。